在我后面有一片非常漂亮的浅山哦，那么它是私人土地，所以我们没有办法进去。这里呢是石虎非常重要的栖息地，但是最近听说有光电业者想要在这边开发太阳能光电厂，那么我想请问一下台湾石虎保育协会的秘书长，为什么这个地方对石虎来讲是那么的重要？它的这个方向过去呢就是苗栗的公馆，然后往北是苗栗市，往西北是西湖，再往西会到通霄，绕往南到三义，是一个石虎族群交流一个很重要的廊道位置，所以我们觉得这个地方是一个非常重要需要保存的，对石虎重要的位置。占地8.3公顷的大片林地原本是茶园，因为闲置多年生态恢复良好，却成为光电开发商眼中绝佳的重电地点。光电其实有更好的区位，比如说在临近的三义工业区，就如果以那边的停车场做成屋顶型的光电板来说，其实面积至少就有20公顷。同样在竹森村，有青农选择保留山坡地，保护原始环境。土地是活的，如果当你把它树木砍掉了，然后盖上死气沉沉的太阳能板的话，整个土地就死掉了。而且这片浅山里所架设的摄影机早已拍到石虎。其实不止只有石虎啦，我们这边还有穿山甲、山羌、石蟹獴，还有像那个白鼻星，其实都有，各式各样的生物都有。由于光电开发案在过去几年频传选址失当的争议，危及农林渔业用地，农委会在去年7月急踩刹车，修正规定，2公顷以下的农地不能变更地目来种电，但是不涉及旧案。竹森这块地是在去年5月提出申请，而且只要地方政府审查通过，几乎就可以进行开发。已经是林地的状态，你要去开发光电案，你就势必要把林子砍掉，那一来并不符合绿能的原则。二来，事实上这个地方也是石虎的重要栖地，所以其实我们会主张，县府应该要否决这个开发案。那依照区域计划法，还有非都市开发、非都市土地开发的相关规定哦，它就是会先经过我们的专案小组审查，那后续才会再提大会来做一个决议。我们不要砍树种电。为了捍卫这片浅山，环保团体在8月2日特地前往苗栗县政府陈情，但是也有社区代表表达支持开发的意愿。竹森社区持续在铁路东的丘陵地监测，也没有出现石虎的踪影，不是石虎的基地就要合理的运用，我更赞成不是位于石虎重要基地的案件就应该通过。这个开发案到底会退回，还是会顺利闯关成功，还需要后续观察与监督。大爱新闻徐斐丽、于国维苗栗报道。